你携手向前，永华50周年庆试点在此正式开始。皆様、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ただいまより映画創立50周年記念式典を開始いたします。私は本日の司会者を務めさせていただき、はるかと申します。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刘雨桐，哈鲁卡，非常的开心呢，能够跟各位现场的所有的长官、贵宾，以及我们所有永华的员工们一起呢参与这历史性的一刻。那首先呢，在此先让主持人我来欢迎我们的桃园县非常强大的团队们。首先呢，第一位是我们的桃园县的大家长，也是我们的桃园县县长吴志阳吴县长，让我们是不是起身跟大家挥挥手呢？県の知事も本日もいらっしゃいました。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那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的是桃园县政府劳动及人力资源局简秀莲简局长，热情的掌声欢迎简局长跟大家挥挥手。接下来欢迎的是我们的八德市的何振森何市长，欢迎何市长。接下来呢，也是同样的，欢迎今天所有 KYB 总部长官、KMT 所有现有的员工、KMT 的历届副总、总经理、有入会人员以及 KYB 亚洲海外据点社长、永华股东及退休人员代表，各位现场的长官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KYB そして KMT の皆様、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本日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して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それでは始めます。今天呢是中华民国103年的10月21号，是永华50周年庆的重要日子。再次感谢各位来宾的莅临参与。那在今天试点的一开始，我们就要先邀请到我们桃园县的大家长吴志阳吴市长来为我们说几句话了。所以在此是不是请我们所有现场的长官贵宾以及员工，让我们的热情的掌声来欢迎。はい、それでは初めに桃園県の郷知事よりスピーチを頂戴いたします。皆様盛大な拍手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はい、それでは引き続き。接下来，因为今天是我们永华50周年的大好日子，趁着今天这个重要的场合，也可以说是呢永华的生日 party 哦。那接下来要邀请各位长官跟贵宾一同来回顾我们永华这50周年的回顾以及历史。それでは続きまして、創立50周年の記念映像をご覧ください。有力的后盾，跟长官们在我们背后当中呢支持着我们，还有呢拉拔着我们所有全体员工一路走来。这其中的最大的功臣呢，我想当然就是我们的董事长了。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邀请到我们的大家长曹子琪曹董事长来为我们温情致辞，让我们热情的掌声欢迎。続きまして、映画同知長総同知長よりご挨拶を申し上げます。台湾的长官而已，也有非常多的日本的长官呢远道而来祝福我们。本日誠に来賓の方々からご祝辞を賜りいただきます。それでは引き続き OB の代表森永さんお願いいたします。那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 OB 代表，是永华前副董事长的周永先生，让我们热情的掌声欢迎。